马上就中秋国庆节了，团圆饭上肯定少不了这道清蒸鲈鱼，寓意绵绵有余，蒸蒸日上，营养美味。做法简单，首先8块1条的新鲜鲈鱼，两面打上花刀，方便成熟。水里加葱姜，1勺盐搅匀化开，调成葱姜盐水，放入鲈鱼浸泡10分钟，这样能更好的去掉鱼腥味，鱼肉也会更加洁白紧实。碗中打入2个顺产的母鸡蛋。不知不觉，我已经分享了800道家常菜，还没得到姐姐们的小红心，真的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给1个吧，下次想吃不会做还可以找到我。加适量的盐，小半碗温水，再次搅匀，淋在草鱼身上，水开上锅蒸8分钟。鲜美入味的关键就是淋上1勺生抽，最后放松花，浇上热油，激发香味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清蒸鲈鱼，肉质鲜嫩又好吃，喜欢您就点赞收藏试试吧。